菜馆，名叫武松炸虎。哎，竹板这么一炸呀，是别的咱不说，说一说炸虎英雄名叫我二哥。话说这一天，武松吵架，他直奔金阳王，他心里乐呵呵。要说打虎，还是我二哥打了虎，出了名，我天下传说。可没走几里路，他心里暗琢磨，这山上的老虎他到底多大个？是狗还是虎？是狗还是戳？是一个是两个还是一大窝？一个还好办，我跟着他能比过。可要上来七八个，我可打不过呀。真正让要走，他心里又琢磨，这县太爷为打虎摆了好几桌，又吃肉又喝酒，还请我尝个，在童话骑大马送我上山坡。这样回去我可怎么说？我说我感冒，我说我咳嗽，我说我有架桥，我歇两天再说。众百姓耻笑我，这面子往哪儿搁？